Hello，大家好，晚休了。今天下班后来吃一家烧鸟店，来日本吃的比较多的就是烧鸟了，因为已经提前约好了套餐，不用现场点。这个套餐里面有各种烧鸟，还有蔬菜，真的非常期待。就是上烧鸟的速度有些小慢，我真的快要饿晕了。那就话不多说了，饭前先来喝口柠檬气泡酒吧。首先是一道开胃的小凉菜，这边是有些凉的鸡肉，再搭配上蔬菜，是有些清爽开胃的。接下来端上来了一盒菜，先来尝上一下表面被炙烤过的鱼肉。鱼肉吃着弹嫩爽口，再搭配些芥末，增加了一丝辛辣感。还有嫩香的牛肉，这个应该也算开胃菜吧。一抬头，第一串烧鸟也是做好了。第一串呢是鸡胸肉，来尝上一下。整体比较柔嫩多汁，味道香浓的可以。这期间把面包还有把这个口感有些微妙的食物解决掉，比较绵密的口感，但是想不起来是什么了。继续来吃下一串，这一串的话就是烤鸡胗了。嚼劲还挺足，鸡肉的味道特别突出，而且没有腥味儿。吃完的签的话直接放在这里就行。然后就是鸡皮串了，鸡皮看着还是有点诱人的，尝上一下。外脆里 Q 啊，咀嚼起来特别的享受。接下来是银杏串，看起来像黄颜色的豆子，实则就是豆子，吃着有点软糯，还有点甜。还有就是我比较期待的鸡软骨了，咔哧咔哧的那种口感，再加上有些多汁的肉，太好吃了。这串的话感觉像是鸡翅，鸡皮的部分相当的脆香，肉的部分汁水足，越啃越有滋味。下一个呢是鸭肉葱串，鸭肉吃起来还是蛮紧实的，搭配上葱的鲜甜，别有一番风味。不知不觉吃了很多串了，然后上了土豆还有香菇的料理。这个炸土豆还是蛮香的，就是粗的薯条。这个是培根吗？还挺好吃。这个期间又来了一个串，好像是烤鸡颈肉，尝上一下。酱汁有些香甜，口感方面的话比较弹嫩吧。香菇也是吸收了超多酱汁，吃起来那叫是一个软烂，还是比较入味的。春卷的话还是蛮清爽的，有一种酸香的梅子味儿。最后压轴的就是鸡蛋脆骨串了，先把鸡蛋戳破一下，然后再旋转旋转，蘸满蛋液，尝上一下。好吃，口感非常的棒，有了蛋黄的加成，吃起来更加丝滑顺口了。怎么还有点像汉堡肉的味道？吃完之后就是小菜还有汤了，整体真心不错，吃的好撑啊！大家觉得这样子的烧鸟怎么样呢？Hello，大家好，晚休了。今天晚上下班后来吃本的一家蛋包饭店，这家店是我经常光顾的一家，今天也是馋了，那就赶紧来看看都能吃点啥吧。首先来点击一下这个店内的牛，有像牛排还有蛋包饭的搭配，还有经典的番茄蛋包饭等等。简单犹豫了一下，选择了这炙烤芝士汉堡肉的这么一个蛋包饭。大晚上的米饭就选择普通吧，酱汁的话选择番茄酱，再追加一个香肠，花费差不多2000日元。把券给店员之后坐着等就可以了。店里的话也是有点小温馨在的。他们家的腌菜我也是蛮喜欢吃的，水分很足，每次来都会吃很多。那就话不多说了，饭前先来喝口他们店的热汤。两个人点了各自爱吃的蛋包饭，朋友的那一份好像是期间限定，同时还能获得一张下次来可以免费加芝士或者米饭的券。老规则还是从汉堡肉开始尝起，先来给他用勺子切开一下。汉堡肉虽然是切开了，但是芝士没有跟着一起下来，那就来尝一下汉堡肉。吃着还是比较绵软的，外层有些微微的焦硬，酱汁的话没有那么咸，还算浓郁好吃。炙烤过的芝士单独尝上一下吧。芝士吃起来就是芝士味儿，汉堡肉的话因为番茄酱汁的原因多了一丝的微酸。总之好吃是好吃的，但是没有那么好吃。先来吃下番茄蛋包饭。鸡蛋那是相当的嫩滑，里面还有些别的蔬菜，让口感吃起来更加丰富了。番茄酱我个人觉得还是蛮开胃的。还有他们店的这个汤是真好喝，真的很像方便面汤。来吃下这根肠，看着就好吃。香肠的外皮还是挺紧致的，有嚼劲，汁水也足，是我爱吃的那一款。继续来吃汉堡肉。吃的有点腻，正好小腌菜安排一下。确实越吃越清爽了。
来把剩下的蛋包饭吃完。最后一块汉堡肉也是全部吃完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Hello，大家好，午休了，便利店我又来了。来看今天便利店都有什么好吃的吧。饭团的话，没有什么喜欢吃的。便当里面我最近最爱吃的就是这边的这个麻婆表面面了，连续吃了有4天，谁懂啊？那今天的话就先来上一个烧鸟便当吧，里面基本都是鸡肉。那么再得整颗蛋作为一个全家桶，溏心蛋还是好吃的。春天了又出了樱花限定，樱花限定的奶茶来上一个，怕不够吃再来上一盒泡面吧。激动人心的甜品时间，最后决定是你了，杯装蛋糕。冷冻食品的话，炸鸡翅有一点吃腻了，那就来一个看着还可以的鸡肉丸子，最后再追加个炸物就 OK 了。结完账之后看了一下账单，竟然花费了2114日元，感觉有点买多了。到家。便当的话是已经加热好了的，冷藏食品的话得微波炉加热一下。总共也是买了这么多东西，可能今天真是饿到了吧，还有点怀疑这个樱花奶茶的好喝程度。来泡一下泡面，还有加热一下鸡丸子吧。今天陪我们吃饭的小伙伴呢，是前阵子刚买的毛毛栗手办，又可爱又肥的一只。头的话也是可以转动的，那你就乖乖的在旁边看着我吃吧。话不多说，饭前先来喝口樱花奶茶。虽然有些怪，但是还可以。来把所有的吃的给它打开一下。这个泡面看着还是很诱人的。为了不让面坨掉，那就先来吃泡面吧。吃着牛肉粒开开胃。再来吃下面。好吃，面条细而软弹，每根面条都吸收了足够的汤汁。面汤的话比较酸辣，很是开胃好吃。算是我在泡面里面比较喜欢的一款面了。换换口味来吃一下鸡肉丸子。还不错，丸子里面都是脆骨，所以说咀嚼起来还是有点爽的。外面是裹了一层甜香浓郁的酱汁，很符合我个人的口味。同时还有一些柠檬汁带来的清爽感，吃起来一点都不腻。配上一口面汤还是很香的。溏心蛋就先放进面汤里面给它加热一下。做期间来吃这个烧鸟便当，先每个肉都来尝上一下。跟烧鸟店里面的差不太多，就是有点清淡。然后直接全部盖在米饭上，来尝上一下。鸡肉也是偏甜口，那是相当的下饭。来淋上一些自带的酱汁，还有一些辣椒粉，搅拌一下。加了酱汁以后，咸味更突出了，盖住了甜味更有味道了。其实我个人更喜欢不加酱汁版本的。再来配一下这边的711炸鸡。果然吃起来香脆多汁啊，炸鸡里面还是那么的嫩，要吃刚炸好的汁水才会多。溏心蛋也是加热的差不多了。好吃好吃，溏心蛋的美味就不用让我再多赘述了吧。好吃到泡面一口气就吃完了。最后一块鸡丸子。这盒烧鸟便当也是被我炫完了。最后当然是饭后小甜点时间了，上面是一层奶油，下面是蛋糕。这个我经常吃它另一个味道，好吃还是好吃的。先给毛毛粒吃一下。感觉很好吃的样子，味道嘛确实也还行，奶油甜而不腻，配上巧克力味的蛋糕还是很香的。剩下的有点吃不完了，晚上继续吃吧，刚真的吃太多了。喜欢小伙伴别忘点个赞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午休了。今天呢也是想吃烤肉的一天，因为午休时间短，所以说只能来吃1人食烤肉店了。花上个20-30分钟就能吃上一顿烤肉，套餐的选择也多，真的非常不错。中午这边的座位几乎没有空着的，简单的排上一会儿小队，最后也是成功的找到了一个角落的位置，是我喜欢的。餐桌前有个下单的平板，还有就是单人的小烤炉，下面的抽屉里面放了一些筷子，还有湿巾什么的。中午在这边戴上耳机，看上去一个人享受烤肉也蛮不错的。来把水给它接上。点餐的话是比较简单的，有像是中午比较便宜的午餐套餐，还可以单点。我的话是老样子，有牛手的这么一个套餐，米饭还是选择普通份，总共花费了1920。那就话不多说了，饭前先来喝口水。
又是这个熟悉的滋味和熟悉的烤肉，把火打开之后就可以开烤了。先来在最占地的网上烤我最爱的牛舌吧。这个牛舌的套餐呢，要比猪舌的套餐贵上个200日元。虽然饱了点，但是颜色还可以，有没有？我感觉自己还是蛮喜欢烤肉的。每次出门跟朋友聚会，感觉自己都是烤肉担当。吃牛舌的话，当然要来上一些柠檬汁了。牛舌也烤的差不多了，准备开吃。先来尝一下没有蘸柠檬汁的牛舌。好吃的。再来蘸上一些柠檬汁。整体吃着比较酸弹开胃吧，就喜欢这种稍微有些弹性的口感，搭配上一口米饭也很不错。继续来下其他的肉，这个牛肉肥肉有点多，火就相对来说比较旺，每烤一会儿就可以吃了。快来尝上一下。在软嫩的同时有些咸香，再加上一些他们店里面最好吃的辣酱，来吃上一下。哦，浓郁了不少。喜欢辣又喜欢甜口的小伙伴可以尝试一下。继续来烤肉，这期间再吃上2口辣白菜，水分比较足吧，还是有点解腻的。再把洋葱放进去烤一烤。这波属实有点烤糊了，吃着吧多了一些焦脆，其实还是可以的。肉的汁水够足，所以说下饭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最后还是老样子，把肉全部下进去，简单的做成一个烤肉盖饭，这样子可以快速的解决米饭了。倒上一些酱汁，烤肉盖饭就完成了。包括那个肉剧场还有这个盖饭都非常喜欢啊。总的来说，烤肉还是蛮治愈人的。遇到不开心的事情之后来上一顿烤肉，真的可以让不开心的事情烟消云散，和圆葱也是很配的。再喝下这个汤做个收尾。饱了饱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